最近，喜马拉雅山脉地区的气温开始急速下降。相对于我国以强大工业基础和经济基础作为保障的后勤，印度的保暖和物资却全部停留在嘴上，屡次声称自己物资充足，结果最近的一份采购报告却暴露了自己的前线状况。据《环球时报》在10月10日援引了印度《斯坦时报》的文章显示，为了应对所谓拉达克地区的紧张局势，印度军方正在从俄罗斯方面采购大批量的冬季服装。而文章中还颇为不满地指出，俄罗斯因为受到新冠影响，延迟了向印度交付 S-400导弹系统的订单，这让印度在对峙地区处于劣势。而中国却从俄罗斯拿到了4套 S-400导弹系统，其中有1套已经布置在西南边境的敏感地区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此前就有分析人士认为，印度军方之中的高管屡次站出来，声称自己前线无恙、物资充足、士兵士气良好等话题，完全是为了说给印度国内听的。印度本身基建能力就弱，大部分建造装备完全依赖中国。现在双方局势紧张，印度想要大批量向前线运输武器弹药都够呛，更不用说前线士兵的冬季服装补给等等。所谓的充足，完全是无稽之谈。而且，印度军方为了增加自身的威慑力，不断向高原前线增派兵力，导致后勤压力更是爆炸。现在前线都已经冻死人，都零下10几度了，印度还在大批量采购冬衣。就这一点就足够说明印度前线士兵是个什么状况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印度一众媒体倒是没对自家紧急采购冬衣进行详细报道，却对整个采购报告中的一个细节问题嗨起来了，大书特书。印度《斯坦时报》就报道称，印度军方已经决定向俄罗斯采购一批能够接容 T90的2A46火炮的轻型坦克章鱼，一旦服役，配合现有的 T90、T72，将能够在高原地区形成强大的军事力量。且不说别的，光是这个认知错误就有些尴尬，因为印度人想买的这个轻型坦克章鱼，其实用的并不是 T90 同款的 2A46 火炮，而是适配的 2A75 滑膛炮。也不知道是自家军方就这么对印度媒体透露的，还是这些印度媒体自己写错了。而如果是前者的话，就有意思的，万一印度军工自己上手改装，或者紧急维护的时候临时用一下 T90 的主炮，指不定就能看到炮塔分离、坦克自动侧翻的画面了。毕竟章鱼轻坦总共也就只有20吨的重量，而 T90 可是有快50吨的重量。有意思的是，其实这个让印度媒体又嗨起来的采购细节，其实早在今年7月份，印度军方就开始尝试与俄罗斯进行谈判，但是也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，印度人充分发挥了自己重度拖延症的特点，一直拖了将近4个月的时间。有印度相关人士就曾吐槽，这份计划大概会拖到今年结束。